钱。来了，终于来了。先检查一下车。好嘞，没事。那我走了。好，好，那再见啊钥匙在车上呢是吗？啊，钥匙在车上。钥匙在前面那儿放着。啊，好嘞，谢谢啊。好，再见啊。10天前我不小心倒车，把车的底盘撞坏了，这不是4S店修好了，那个找了个代驾给送过来了。就这一块，整个底盘都撞裂了，都碎了就。我还有当时的照片呢，这是8月3号的，在4S店掉下来的这一块，它撞碎了，主要这个梁，看，这都撞坏了。这一天没车，简直是度日如年呀！出的定损，一项一项的，加起来3万多块钱。你看，光这一项都23000几，这个不止3万，我估计得5万了就。我媳妇还不知道呢，打算不想跟她说，但是不说也不行啊。车你有保险，人保险给你修了，你这10天我光打车花了1000多，现在手机里1毛钱都没有了。走，回家给我媳妇要钱去，肯定挨骂，挨骂也得给她要钱呀。做饭呢，媳妇儿？啊，回来了。哎，回来了，出去，你别坐了，我坐啊。你今天怎么那么好呢？哎，我坐吧。媳妇儿，干嘛呀？跟你说件事儿啊。啥事啊？我说了你别急啊。啥事呀？你说。车撞了。什么时候？哎，这现在已经修好了。啥时候撞的？今天中午撞的，修好了是吗？有10天了吧？10天了，你才跟我说呀？啊。哪坏了？走，我跟你说一声呀。撞这么严重的？啊。那有倒车影像吗？有啊，他没看见。啊，你不看倒车影像，你要他干嘛呀？还花这么多钱？有保险。撞哪儿了？撞到石墩子上了。还10几年的老司机呢，出这种低级错误，做饭去吧。那个这10多天我打车那个，你到时候给我报了，我还借着呢。明天要加油还没钱呢。一会儿我给你转200。多少？200呀。200够什么的？你打个车还能花多少钱呀？1000多呢。你坐啥呢？坐高铁去上海了，也用不了1000块钱呀。我一天跑这跑那打车不少钱，真不少钱。烦死了！你看生气了，别生气了啊！我去做饭去了啊。事儿已经出了，我也不想撞呀。你的主意可真大啊！10多天了，你都不跟我说，你是修好了才跟我说。我这不是怕你担心吗？我怕你说了你也烦。那你现在跟我说我不烦呀？你烦是今天的，我刚闹了撞了之后，跟人家烦10天。那你的意思还是对我好呗？那肯定的。做饭去吧，一会儿我给你拿。啊，好嘞。气死了！我做完饭叫你啊，媳妇儿啊。